你好，欢迎收看1月10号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吕慧。旧坛之友联谊会总会举办110年第二次委员及干部会议参访活动，10号来到花莲县政府，由县长徐正伟亲自接待。除了进行双方交流之外呢，在下午也前往暨师大教养院举办公益活动，同时再前往了太鲁阁峡谷来欣赏花莲的美丽景致。旧坛之友联谊会总会办了110年第二次委员以及干部会议及参访活动，两天一夜的行程，9号先是前往太鲁阁峡谷欣赏名扬古迹的山谷。花莲县团委会总干事曾进龙率领着救国团之友联谊会总会的干部们，和救国团主任葛永光欣赏花莲美好山水秀丽景致。而在10号上午，则是前往花莲县政府进行参访，由县长徐正伟亲自接待，同时要欢迎全国的救国团联谊之友的好朋友们。开心，很高兴，终于迎来了大家来到花莲，尤其是今天是一个非常非常殊胜的日子。今天是12月8号，农历，也是我们的这个法宝日、法宝节，那也是吃腊八最好的日子。但是我想在这里，真的我们能够成就台湾的整个经济成长，还有社会的安定以及国家的祥和，我想在救国团里面，其实大家的尽心尽力，我想也是目前我们能看到了一股非常重要的中道力量。我们这个团友总会名称叫做联谊会，但是我一直讲，我们的活动不需要只限于联谊而已，所以我们现在办活动到各县市去，我们都希望把公益结合进来。今天下午刘总会长也要率领大家去做一些公益的活动那透过公益的活动，我们才能够深入的去接触基层，让更多人受到我们的帮助，受到我们的影响。我觉得这个也是我们帮助我们各县市的县市长能够做好帮他们把这个工作做好的非常重要的一环。其实我们救国团，我们的产品是什么？就是快乐。我们葛主任讲，我们救国团的品牌是什么？是真爱。我们救国团最大的力量是什么？是和谐，对吧？那么这个也是我们整个社会需要的一种和谐。那么和谐要从哪里来？像我们整个救国团的团队，不管是团友会、团委会，我们大家在座的好伙伴，我们大家都一直在存好心，对吗？我们在说好话，像我们张老师就是在说好话，我们在做好事。那么从三好，那么我们一直在给人欢喜，给人信心，给人希望，那么也能够给人方便，从这些里面我们才能够达到和谐。紧接着，救国团自由联谊会总会一行人在县长徐正伟的陪同之下，前往花莲暨师大教养院进行公益活动。暨师大教养院的院长感谢远方的贵宾们关怀暨师大的孩子们。县长徐正伟说明，来自德国修女无私奉献给花莲弱势家庭，协助他们渡过难关。希望在大家的关怀以及付出之外，让暨师大教养院的孩童们能够顺利成长。记者九一，花莲市报道。